几个活动部分的话，希望那个新来的社员都可以赶快积极参与哦，因为最近就接了几个那个服务的部分嘛哈。那除了一个是这个礼拜的是吗？是这个礼拜还是？对。我们刚说的一个是下礼拜还是？你说设计总部吗？对啊，这礼拜五哈。另外一个是那个我们10月26吗？19吧。我说19那个乡土那个在播表演表演的部分哈。那这个部分的话，也赶快把大家的时间先确定下来。然后我们今天就直接会就说故事的这个练习，我们就来排练那天我们要表演什么东西这样。我觉得这样子最刚好。就像我们排练，平常上课完以后，10月的那个我们都是演这个嘛，因为这样最快，这样最快，这样大家才会有动力这样。然后还有一个是那个新阶段，就是11月30号那个嘛，对不对哈？这个实心额的部分。那这边的话，我刚刚联络一下那个凯文那边，那就是星期的部分的话，也是要看那天有没有人可以出这样子的。好，因为那天我不行，因为我刚开始那天我们起初我们要做表演，所以我们这边要看一下那个时间，那个时间好像没有说上海下午，一整天的运动会嘛。他的时间表我还没有细看，就是在附件里面。因为他是说运动会一定是一整天的，但是我有看到戏剧部是刚开头，所以最有可能是戏剧的部分是上刚开始。就这样子玩，所以我再看一下我们起初或者是星期有没有办法上午就去，有完以后可能就是看看有没有再帮忙。可是西亚可能如果担任主持人上一整天，可能带用电脑，哈，大概这个部分是这样。然后信义堂的部分的话，这学期还有要跟我们合作吗？有，就是12月份的最后一季。OK， 好，其实基本上他们每一季都会有确定跟我们合作，所以大家不要忘了这件事情，因为我们这几年一直都跟我们持续合作，他们也一直把时间都固定下来的。对啊，但是从一开始他们联络我，后来联络你们，可到时候我们却忘了有他们合作这件事情，我觉得这个是非常失礼的啊。所以很简单，就是当做年度的 schedule 目标摆下就对了。就像我们现在如果要排下学期的礼拜一一定要去坚持上去服务啊，就是这样子啊，那就是每一年 routine 的服务的部分，就不要再去问敲大家时间还干嘛。所以干部们也都要知道哦，就是在下一学期相接换的时候，那 schedule 都是表定的。那这样子，我们的社员也都会知道说，我们这学期有哪些既定的服务这样子的，既定的服务。所以这个东西不要，之前经营的东西不要把它就是后面就没有做下去。好，然后最近我发现一个问题这个问题其实一直出现在我们的社团当中，没有办法解决。我们现在已经做得很不错，就是我们已经有活动、有服务，大家会接完以后，接下来就他们要人我们就出人。他们出主持人，我们就出主持人；他们出节目，我们现在有办法大概出到一点节目带领活动，就像我们刚接的话，我们自己会去做设计一样。但是我觉得我们现在还是欠缺一块，就是如果人家给我场地，让我们自己可以去做任何的推广、演出，或者是做任何的活动，可是我们做不了企划这件事情。可是这件事情明明我们以前讲课，然后练习都在做。那为什么没有办法做得出来？那我想一下，是因为根本没有机会让你们去做这件事情。那以前都谁做？我做，要不然就是哪个倒霉哪个做，就变这样。那到最后变成了我们根本就很被动的不去接这种 case。像现在商务中心就这样，场地只要你写出来的计划一定可以，然后人家帮你招生，人家帮你宣传，我们只要有计划书，告诉人家我们要的场地干嘛就可以了。那哪有这么好过的东西？对不对？搞不好还有预算，但是既然这样的话，明明有机会我们可以主动去做服务的，我们现在却被动等待人家给我们 case。好像是像这次市场接到的，或者有人介绍说，来缺人，就这样。那我觉得我们这样会太可惜了啦。尤其是万华有很多的文字会馆，在那边就没事啊。比如说区公所演艺厅没事，堂部就是那个表演厅一直都没事。你知道吗？经理跟我们讲说，只要我们随便写个计划，那边就能够过，那边能够过，我们就可以，他们帮我们做第一页宣传出去，我们就可以在那边表演带活动都行啊。我觉得西安如果以后能够到主动出击，那就更棒了。我们就练几样东西是我们会的，然后我们重复用。像你看到现在我接 case 部分的话有好有坏，好处当然就是我们现在直接就是告诉大家我们可以接 case 嘛，然后大家人可以支援，我们就有接成。不能自己就算了，可是这样还是有个问题，
是每一个任务的属性都不一样，对不对，对？有的要颁奖啊，有的要帮忙啊，有的要演戏，有的要主持，都不一样。到时候会很杂，要主持人来谁会？会有什么画面？会有什么状况？这样下去的话，我一定可以想得到。接下来会主持人就一直在主持，对不对？比如说好，现在运动会，上海这个运动会11月30号，他摆明就是希望当主持人嘛，所以我们这边会谁出？想都想得到啊！先问大家能不能到，能到以后下来有主持人就上，就这样，所以那个会越来越强。那其他人不敢上啊，现在说啊，谁上就好了。接下来呢，只是我假设我们好新社员好了，其实就小姑说他可以到，对啊，可以到，可能就只有他可以到，那接主持人他已经闯到，那这个 case 怎么办 ？case 就不接了，一定这样子啊。史派说我可以到，我可以到，那接主持人我没好，就这样子的。他说谁去？就是有主持经验的，就变这样。就变这样。好，演戏，如果我们接一个演戏 case 一样，到时候他说好啊，谁负责导，谁负责编，谁负责演，就是变成了以前心机可是那些，对不对？去过小编那些啊，干嘛就在玩，就是这样子啊。我觉得一定会变这样，一定的啊。那其他人干嘛？反正我凑热闹，能够来帮忙就来帮忙啊。然后太敢我不敢去，就这样子而已。我觉得这样一定会有这种效果发生的。那如果反过来，我们练好说故事。我们练好一个即兴戏剧，我们练好一个带活动的东西，不用练多，练就可。接下来我们写好一套一套的企划，摆在这边就是3套，摆在这边。接下来这企划已经有一个范本了，哪个场地需要我们去弄一个节目、弄个活动，我们就把这企划书给他们，他们帮我们做好所有行政的事情、相关的事情，我们只要到那边秀一整套的表演就可以了。这样我们就可以排练，我们就会其实不断排练我们上课教的东西，要不然这几年教的东西绝对不会记得的啦。为什么？教完了后没有机会上台，教完就没有机会上台，然后有机会上台的都是那些人，其他人就是最多1年或者1学期1次社大主持上去，就这样。可是1年就2个人上去啊，我觉得这个也不是件好的事情啊，不是很好的事情。所以我觉得虽然接下来我的课程跟企划没有太大相关，可是你们要开始写企划了。写企划的简单几个原则，其实就是你就看这一次嘛，这一次那个施青娥的这个部分，他们就有一个企划书啊，我们就按照那个范本去写就好。企划一定是来自于有几个架构：活动目的、名称、活动的宗旨，对不对？时间要用多久？还有你们做的内容 ，run down， 哪些人负责？给个照片，大概就这样啊。总之就是要让其他人知道我们要做什么，就是这样子而已。那个可以当宣传，可以让主办单位知道我们要干嘛。然后做好一次，你就微调改，给别人都是这个样子，我们就一套。接下来再来一个说故事一套，再来一个玩即兴剧一套，反正就是3套。带活动的、演戏的加说故事，就这3套。接下来我们社员每一 case 我们就练这3套东西，了解吗？有人会主持，有人会演戏，有人会说故事，就这样。每次练完之后，接下来计划书我们就写出去。这样你看以后怎么会没有 case？ 大家怎么可能会没有舞台？堂户每个月都可以出去演，项目中心每个月都可以出去演。那现在没有啦，现在就是人家就等我们过去，然后我们没有企划出来。我戏知每个礼拜就看着我说，老师企划呢？然后我也跟你讲说，企划呢？然后到时候今天一来，问我说要企划了，企划接轨啦，这回大小东西，对啊，那都不用说了，我今天如果不讲，下礼拜企划一定不会出来了。对不对就跟各位刚刚我在沟通到，大家不要不一样那你负责了，大家说你负责了不然你负责，谁负责？对不对？讲白一点就是大家都不会嘛，就不会有人想做，就这样然后最后像我跟凯文也是我们那个乡土中心的，跟我们现在接到一个苗栗的演出，苗栗的社区中心演出，接下来一样我们那个剧团就只有2个干部，一个是我老师，另外一个是组长，就这样。对，然后到最后面说，你写我写就这样。他跟我说他写社团生活报告书，对啊，那就变成我写。对啊，那我没有时间写怎么办？我再请助理写，就这样，就是这样子而已啊。变成我们的剧团也会有这个问题，是因为他们都只想演戏，没有人想要做干部的部分。对啊，就因为这样，那干部就辛苦一点，没办法。但是辛苦一次，你就有好几套东西可以用嘛。我真的大家干部要特别想好这个问题要不然真的会按照欧阳刚刚说的状况，就是我们只有被动在接 case。到最后，你看嘛，上一学期有些人，这学期没有留下来，可能是什么原因不知道。上课不够吸引人，有可能；服务的机会不够多，有可能；或者在服务当中没有得到太多感动，
或者是自己的价值没有被看到，或者是自己没有成长，这都是有可能的嘛，对不对？那我们这里接的服务也不少啊，对不对？为什么？搞不好那些服务在做事情其实都差不多。可是如果比如说大人一来不知道该怎么跟大家互动，结果没想到他快当主持人了，原来他印象就很深刻，对不对？好想是从2个演戏到他上台能够演戏的，印象一定深刻啊。虽然呢，在市政府演完戏之后，也希望他不要留着演太多的戏了啊。对呀，可是至少他有成长嘛，对不对？那怎么样让我们的社员有办法、有机会成长？不只是给舞台而已，而是我们要自己去创造舞台，而不是等舞台。哦，所以再说一次，真的，像这次市场接受活动，我就想嘛，上面要我们做的这些主持人，我现在今天就讨论了，哎，大家谁今天可以到？现在谁主持？我谁主持？对不对？就是很大的问题了。哦，所以最好方法，我们写好计划，我们自己练，练好之后，我们就有好几套的表演模式，这样子我们不在的时候，老师们不在的时候，我们才有东西持续练，OK， 好。然后呢，今天我们继续我们上一次说故事的部分哈。上一次啊，我们说故事的部分，特别在讨论的一件事情是，怎么样把一个笑话讲得好玩，故事讲得有趣，故事讲得有趣，那都是一些原理原则的部分啊。然后我们也是做一个桌游，让大家去负责去接故事。而且我发现到上一次玩的桌游，大家就有现象发生，就是没有办法去顺利的推演故事。然后没有办法做起承转合，没办法做收尾，所以故事会有很多不合逻辑的地方，会有那种为了讲故事而硬讲故事的地方。OK， 所以呢，我们今天我还一直在想，我们今天到底要上什么？因为没几次课程的，而且如果乡土教育中心我们就要把它演出的话，按照各位现在这样子，只剩1到2次课，你这样上台一定是没办法讲故事的。玩游戏可以，上台讲故事一定离离了，而且会紧张。所以呢，我觉得先回到以前我们有练过，那虽然有些新团员没有练过，我们今天来练一个，就以前我们练过的，就是即兴说故事。我们今年的正确的学习目标，当然希望一个人可以办法讲故事讲20分钟以上，对不对？我们先不要把目标定到这么高，我们先把2个人就可以出席一个活动，2个人就有办法说很多故事，我觉得这样至少安心一点点。先不要把1个人的能力有办法可以多讲，2个人怎么做就是即兴说故事。待会呢，练习方法如下，哈。我们先两组练习好了啊，这叫做互相接话的活动。看呢，2、4、6、7个，对不对？好，那还有一组要3个人，所以呢，就这边3个，然后现在这边2个，请开始。来，找人家1组，然后你这边3组，跟什么样的？看第一组。来，跟伙伴呢放在一起。剪刀石头布，赢的当 A， 输的当 B，3个人就最输的当 C。好，先练一个东西叫做接话。这个活动我们平常出去可以带，上课可以用，所以呢，老师一边示范，你们就要一边去听我大概怎么介绍的。做法如下，你们已经分好的，不管是你们自己以后上台，还是你跟那个社区民众一起结合，都是这样。那当然，现在等于是你们是老师，你们自己是要示范给下面看，所以你们自己要先会。为什么呢？2个人决定 A、B， 这边决定 A、B、C 叫顺序。待会呢，一次1个人说话A 说完话的时候，任何时候老师只要按铃 ，A 就不能说了 ，B 就要接他的话继续讲下去。再按铃 ，B 就不能说了。2人一组的话，就 A 继续接下去。3人一组的话，就 C 接下去。总之，就表示讲话的人不能讲了，换下一个人要接下去就对了。那有个重要原则3个人或2个人都是要去把这个话接下去的，并不是2个人在对话。请不要做问答的动作不要1个人说，你今天怎么来的啊？然后对方再回答说，我今天做捷运来的。各位，这不是在聊天2人要合力接一个故事或者接一件事情讲下去。所以请注意，关键叫做2个人合作的话，2个人是同一个人，3个人也是同一个人，3个人在讲同一个主词讲的故事发展下去的东西。假设2个人 A 说，我今天早餐吃了汉堡，被按铃了，后面要接什么 ？B 同学呢？可以要接什么？再加上奶茶而且呢，我花了65块钱，继续把前面的部分讲下去。
请不要另外讲一个新的事情。什么意思？如果 A 同学说，我今天早餐吃了一个汉堡，就 B 同学说，这个外星人哦，有分好几种啊，有这个火星的，有这个金星的，跟这个题目完全没关，知道你自己讲自己的，你要去接人家的话讲啊，接人家的话讲。还有，不能够去问前一首你刚刚在讲什么，因为表示你没有认真听，了解吗？不管他讲什么，就接下去就对了。好，请不要说，我昨天早上吃了一个汉，然后 B 同学汉什么？汉什么？汉朝的还是汉什么？哦，不用问，因为他不会回答你，你只能就继续下去了。这叫做不要跳出角色，你就是听到什么接什么就对了。那待会啊，只要魏老师就换人嘛，就换人嘛，对不对？哈，如果我代表什么？换人，而且那个人要用一句话做结尾，要不然结尾不了。了解吗？好，结尾不了。好，那主题先给各位哈。第一个说话的人，主题给你做个参考，就是主题叫做你的工作，你的工作。那待会哈 A 同学先说话嘛，对不对？可能他会说，我的工作其实是，或者说最近上班好累哦，或者说呢，我的主管有一天跟我说，就是主题方向是工作对的。不管讲到什么地方，按铃就换人，按铃就在换，按铃就在换。换那个人要把它做结尾 ，OK， 好，现在靠近你的伙伴，你讲话他听得到，好 ，A 同学准备好了，主题是工作 ，A 同学预备开始。我的工作呢是每天呢要去服务客户，那就是说每天呢是这个星期。服务客户之外呢，还要去好好的去帮在国内也可以。那就是说服务的时候，我还要帮忙他处理问题。游乐园这些问题呢，通常会困扰我很久，而且我必须还要去忙别的事情，比方说办东西啊，还要跟那个老板去应酬啊。其实每个公司上班7个之类这样子，就会消耗很多体力，然后精神跟时间。那这个就是除了这些之外，他们当然要注意一下健康，因为在这个过程当中我觉得很累，所以我就会运动，然后让自己的身体变得更健康一点。那我找了一些一堆的朋友。对，那我找了一个朋友之后，就是共同就是会找一个共同兴趣。那比如说呢，晚上下了班之后呢，就会出去吃个东西。吃完东西以后，我就释放我的压力了。好，讲完的话，大家掌声鼓励一下，一样没有。好，2人或3人讨论一下刚刚合作默契如何，接着顺不顺，来讨论一下。应该是我觉得对，因为那个距离太远，后来接我觉得跟那个知道在吃个东西，释放压力，对，吃个东西可以释放压力，生气这个是。我觉得这个非常好，我在想说的，如果是那个，其实刚好讲到一个惯用的，刚刚就是看，没错，那就停了，那是不是要接，好下去？好。